嗨，各位喜爱骑车、热爱改车的大朋友、小朋友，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军干化君，我是小卫，没有，你是团长，我是团长。骑骑团长，纠正我。那大家应该有眼睛的，应该都看得出来吧？就是我们上一集哦，应该是上蛮多集的吧？好久之前，两三个月前。我去年的吗？我已经忘记了。反正就是我们领先那个 Motor Sale 先拿到这台车之后，我们一直忘记去改它，这太忙了嘛，他也忙，我也忙啊，竞速里面也忙。那今天总算是完工了嘛。那前提情况就是，这台车呢是由我本人去帮他一手做打造的，他拿现金给我，我帮他去改车这样子。那你应该看得出来这台车什么颜色吧？绿色啊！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有一种车哦，叫做 GTR。我只知道 Autobike 的 GTR， 不是 Autobike 那个是单座的，我说的是双。哎 ，Autobike 是双座。Autobike 是双座，就是宾士 GTR 的配色，它有个俗称吧？大陆抖音都说绿恶魔。对，大陆抖音那个八戒吧，我记得八戒好像开 GTR， 所以这台车主要就是以宾士。GTR 颜色去做个配色这样子，然后一些卡泵的点缀，再就是前总成的部分，我帮你配了那个叫做火箭的前避震嘛，对 ，HSC 的碟盘嘛，嗯，然后一个 Brembo CNC 的对视卡钳嘛，对，因为我按过很多颗嘛，所以问我可能就不太准，要问你说你可能第一次接触这颗卡钳哈，你觉得以原厂总泵去推这颗 CNC 卡钳，按起来的感觉如何？我觉得是够用的，只是如果换总泵会，我觉得应该会比较 Q 一点。它按起来像有点偏硬，比较死一点，没有那么线性。好像 SYM 原厂的总泵会比三叶的还要来得硬一点，你知道这回事吗？我已经很久没有骑过三叶的车。哦，真的假的？像我六代 LVR 也是装 CNC 卡钳，可是我去试骑你这一台之后，再试骑我那一台，我发现我的比较软 Q 一点，你的会，我的比较死硬一点。对对对对对。那经过查证下去之后，发现讲的没错，就是 SYM 的。总泵偏硬一点点，那就都换掉就没事了。换对了，没事。看你要不要移植三叶的？我移植三叶干嘛？我就改总泵就好了。再有个重点哦，你有看到你的前轮框吧？你蹲下去看。呀，暂停。大家都很好奇，团长到底有多高？三四楼那么高啦。哇，他回来了。我看到了，我170回来，我继续坐着。这不是铸造框哦，你应该知道吧？这是锻造框。对，这是锻造框。但是你知道锻造的颜色都是要用去阳极的，阳极色的话其实没有一种颜色叫做白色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阳极没有白色，我真的很好奇。应该是说，我也不知道。哎，干，主办单位要不要管一下这个？因为大家都是阳极什么金色、银色、黑色嘛，大不了就是什么古铜色，看腻了，所以我帮你用了一个蛮浪费钱的做法，叫做，对，不得不说，这看起来真的很像铸造框。铸造框，我骑出去，很多车友都问我说，哎，团长，你这铸造框是什么牌子？各位，如果你们路上有遇到它的话，请不要认为说它的前框是铸造框，其实它这个是锻造框，只是我把它拿去做了烤漆的动作，而且是全新的轮框去做一个烤漆。对，没错。其实跟谁很像，你知道吗？跟谁？智伯伯。他之前不是开 N3， 他不是奶油拿去烤白了？我就是看它的配色，我觉得还不错。哦，是我跟你搞一样的。其实说真的，它配起来是蛮好看的，绿色跟白色其实算蛮配的，很搭哦。对，很搭。其实如果再让我重来一次的话，我会直接选铸造框，然后你烤白。可是这样 level 就不一样了，就会。有差距，可是今天如果我没有讲，你没有讲，路上人真的以为你是铸造框。对，没错，这就是个蛮浪费钱的做法哦。所以小朋友们，这位叔叔有练过，就不要乱学这样子。OK， 再來就是后避震的部分呢，一样帮你选的就是那个 X2E 哦，而且这次帮你选的是 RT， 这是斜的，嗯，因为斜的看起来比较有战斗感，我觉得比较耐看的，它那种叫流线一点，有吗？有啊，是吗？所以你是觉得写的比较好看，是直的？我其实喜欢直的、欸。我那你有什么好看写？我很喜欢这样子，自己不能改的，自己不想改的方式，就会去帮别人做这样改装，仅限自己人、啊。如果你们客人来找我改装，当然是依照你们的需求嘛，对吧？所以看起来还可以啊，就比较流线，可是它的线就没有这么浮夸。对了，因为它是走后面，它不是走旁边、嗯。再来就是你的后框就没有改，因为 Walker Racing 还没有出 Jet 的后框，等他出的话才会帮你做订购。你要帮我烤白色吗？如果可以的话，当然是建议说，我还可以帮你烤白色。所以跟各位讲。这台车在改装的整个过程中，我都没有跟他做任何一步的讨论，他就是拿一叠这样给我，然后我帮他改完这样子。所以今天是他第三天骑到这台车，钱没有不见，只是变成更浪费钱的样子。干嘛呢？其实我蛮喜欢一种感觉，叫做战斗感。怎么说战斗感？就是这样，就是没装方向灯。我怎么没有方向灯？你会发现呢？我会发现，我不知道怎么形容，感觉就很战斗感。你是说像？
TSR 他们的那种方向灯的意思吗？哎，那我问题，如果我这边进水会不会怎样？你们进水的话基本上是不会怎么样，因为线组上面都有用那个橡胶包起来。如果有问题再找你，应该是不会，顶多就是像大家比较常遇到一个问题，你应该有遇过，我有遇过。什么？是洗车的时候洗完车方灯一直焦，是继电器进水，干掉就没事了。对，干掉就没事。很多人都很紧张，他觉得你的车怎么这样子，就只是继电器进水，所以没什么问题啊。再就是你的前后灯我都没改哈，不然我是钱不够，钱没了吗？来，先跟各位讲一下，它的后尾灯是原厂的，还有这个拉杆。也不要问我说为什么拉杆跟尾灯没有改哦，因为他给我的预算在这边，那我就把它拿去浪费在前轮段操控跟前车卡缝，还有这个后避震，所以预算差不多就没了。对对对，用完了，用完了。哦，懂吗？所以要充值就对。对，要充值，需要充值哦。现在目前是 VIP 6哦，六跳七是最大一坎。对对对对对，六跳七很大一坎嘛，七再跳八的话，基本上要充值 double 才会有。对对对对对。啊，当然唯一不变的就是这个嘛，车牌。对，铁质车牌 NND7777。不要检举我没有方向灯，他的问题，你检举他。哎，没有后照镜，那也是我的问题。我们这几个人好像有 NND、NNB、NBB、NBD， 就是差一个 DB。如果有在看这部影片的朋友们，我们早超收购这张牌。对，看你不管什么车，我们都会收，高价收购您的爱车。我们非常需要那辆车牌，或者你可以来找我们加入我们的战队。那大致上外观的部分讲到这边嘛，再来就是原厂只要是黑色的部分哦，我都帮你全部换成了这个卡缝。这个卡缝是真的蛮帅的。这个我这块没有，就是厂商没有开啊。哦，对啊，抱歉。大致上外观部分讲到这边呢，还有就是动力的部分嘛，牛王的排气管一支 ，PS 电脑一颗，然后再来就是老鹰的全套传动嘛。对，传动、排气管、电脑了。对的，基本三宝，基本三宝。那你刚有去试骑完，你觉得动力上如何？我这三天骑下来，发现不管是起步、回油反应，尤其是起步啦，差蛮多的。我觉得应该跟电脑关系比较大，因为你原厂嘛，又是七骑的，它当然会喷油嘴的量应该比较少，它要省油。有环保，改了电脑之后，当然就解除你那个限制，所以力道应该比较像六骑啊，骑起来那种力道蛮饱的，蛮 OK。还有配置是排气管，我是帮你定你原厂的，因为目前还在测试中，还没有帮你改缸，所以我现在帮你定的是你原厂专用的尺寸，前段的外径跟尾段内径，还有内部设定都是对应原厂的，所以等你整个力道会比较充足。真的有差、啊，有差、啊。差不多这一台车介绍到这个部分，我们有什么没讲到的吗？没有。你们要 SL 嘛？那想要改的跟它一样的话，那也都是。欢迎来找我做个升级的动作。对，没错。那差不多讲到这边哦，改车找我，去哪里找我？干话剧，我是团长，晚上是团长。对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SRN 已经把原厂的 SL 动力还有悬吊发挥到极致，那你觉得干话剧这次帮你搭配的改装，真的有提升到吗？有，它 SL 原本的动力是发挥在尾数的地方，那它这次让帮我配完之后。我觉得起重差蛮多，过去拉过04版，秒数大概快了快两秒，就是真的有差距。制动的部分，它原本是就加大到260了，然后它又帮我配了一个卡钳，所以整个刹车变成了超灵，这是超灵，就是一按就有，马上按马上有。OK， 那你会不会觉得买一个新的轮框来考试一下会很浪费钱吗？是真的蛮浪费钱，因为它完全看不出来是锻造框啊。我原本是以为他会帮我买个可能金色或是银色或黑色，结果他帮我买一个新的轮框，他拿去阳极就算了，他给我拿去烤漆。好 ，OK。高浩君这次没有比照你的传统使用导岔，反而帮你用正岔，那你骑的习惯吗？一开始是真的蛮不习惯的，因为导岔它会比较灵活一点，然后他是选择帮我用正岔，不管稳定度是还 OK 的。好，谢谢。然后大家都会问一个问题哦，啊，到底是你男朋友，不是你女朋友还是我女朋友？他呢是135，我246，礼拜天就是大家一起。没有，礼拜天是他休息。哦，真的？他有没有一天是可以请假的？固定礼拜天，然后一天自己排假的？他应该是请你那边吧？干爹俩。